德经里面其实点名的，我们是要效法于天地，学习这个道。学道就一定要行道，行道就是什么？行动，就是我们今天学了，立即行动，把这个道理告诉家里面的一个人，告诉一个邻居，告诉一个网友，反正抓住一切机会，哪怕是乘公交车、乘地铁，也要告诉旁边这个人。这就是欲望生起来了。所以说欲望它不一定是坏事，欲望可能也是个好东西，就是我们的梦想，以我们的行动力，我们的进取心，这就是欲望。它需要勇猛精进，克服困难。它有什么好处呢？以观其窍，它能观察到这个世界的窍门，能观察到人心之所向。为什么好多的人在社会上行走，老是被人忽悠，老是走向了就是自己以为的美好，但是最后一看是个陷阱，是个坑。原因就是他不懂得刚才说的《道德经》的常无欲观其妙，常有欲观其窍。